雄细心加大火力捕鼠夹巡逻戒备纯防守的一套卡组啊，独特的地方就在于这个捕鼠夹让夹子有了伤害。众所周知，凯特的一级被动是给老鼠挂破绽，当凯特对老鼠造成伤害时，会根据破绽的一个成熟造成额外的伤害，并获得一个额外的经验啊，等于就是说这个夹子是可以触发它的破绽的，一个夹子踩上去一半血就没了，就问你受不受得了吧？顺便给一个免费的点赞，看看这套卡组实战如何。这把是拿到3块经验和2个机械鼠的经验，开局还算是不错啊，因为我们带了一个细心嘛，捡了一个移动速度去追一个机械鼠还是比较困难的。玩这套卡组尽量去找那种夹子比较多的图玩，就比如我这个太空堡垒山啊，前期的话我们就多布置一点夹子就可以了。然后我是隐身来到这个走廊，但是被我这个一级被动给暴露了这个隐身了，所以说咱们前期如果说有隐身的情况下，我们可以先把那个技能点给留着，对吧？先不加这个一级被动，你隐身过来别人头顶挂一个破绽，谁都知道你来了呀。所以说我这波隐身是吃瘪了，就是没有注意好这个细节。不过好在雪梨是踩了我的夹子，是给了我一波节奏啊，而且他还没有带铁血，也不知道他带的什么卡组啊，过来一个罐子还空了，是成功的绑上我最理想的一个火箭了。这边还多了一个远视，我先把这个远视给喝了，柠檬趁机直接救下，但是我肯定不会去追这个柠檬的，因为他那个铁血的话10秒钟怎么都可以装管道的，所以说我这波是选择追这个双月，但是双月一个滑铲直接不知道哪去了，进了袋子就更不好抓了呀。一个舔狗啊，这个舔狗还不能打袋子，再用舔狗打一下，看一下那边那个推奶酪能不能抓，这边直接一拍，好，是直接把它拍到了夹上，再拍一下，这样我们再继续拍一下，直接抓在手里，那我们可以继续绑上那个老火箭了。可以看到这个夹子布的多还是很有好处的啊，这到处都是靠这个夹子给的节奏啊。好，柠檬还想过来救，我们直接手里捏个鞭炮，先一个舔狗过去直接打残，再丢一个鞭炮过去直接炸倒。不过他有个10秒的铁血，他还想用这个铁血直接换吗？手上的话是没有机晕的，所以说没有办法。但是这一波的话我是有霸体啊，直接绑上火箭了。双月这个滑铲也慢了，毕竟我们有个2级被动啊，这绑火箭的速度是非常快的。然后他是直接装彩蛋了，那我也追不上，所以说我们就把这些道具给清理一下，继续布夹子了。又布了很多的一个夹子，但是没有想到这个雪梨是偷偷摸摸进去推我的一个奶酪，这我是不能容忍的。在我追雪梨的时候，这个杰瑞是踩了我的夹子，那我们直接过来一个拍抓，那就直接现绑啊。这边还有一个夹子，那你跳上来又要踩夹，哇，直接踩了一个半血，一个舔狗直接带走。那这波的话我们就不要着急把它抓在手里啊，看一下双月的一个位置，对吧？我们先把这个双叶给打倒。哎，一个舔狗没有打中，不过好在他这个冰块也没有打中我啊。我们在最后1秒的时候把它抓起来，那双月过去肯定会第一时间把那个火箭给踹灭，那我们直接去点火箭就可以了。他身上也没有一个道具啊，终于又买了个冰块，那我们得小心一点。一本书打一下，他也很残，再继续躲个冰块，那我们继续点火箭。那这一波的话，他等于是帮我们刷了火箭啊，没想到的是他没有跳啊，这个舔狗打空了，然后再预瞄一下这个雪梨，没想到他原地罚站啊，这让我没有想到啊。过来想拍一下这个双月，但是没有拍到，一个喷泉师把这个火箭给浇灭了，让我们赶快点这个火箭，这个一拍好，这个双月终于是拍到了，火箭还有18秒，直接绑上火箭，还有最后3秒，这边吹了一个口哨，那这样的话你这个肯定是换不下来了。舔狗再来一个第2段，又打到雪梨，我们直接过来一个拍抓拿下，然后再买个火箭直接试飞。看完你觉得这套卡组怎么样？来评论区说说你的看法吧。嘿，帅哥，给个3连呗。哎，别跑这么快嘛，我都追不上了，给个3连呀，我制作不容易呀。